亲爱的弟兄姊妹，亲爱的朋友们，下午好。现在我们奉主耶稣基督的名聚在一起，来敬拜我们的阿爸天父，敬拜我们的主耶稣。下面请大家一起来朗读宣召经文，启示录五章十一到十四节。一二，我又看见且听见宝座与活物并长老的周围有许多天使的声音，他们的数目有千千万万，大声说，曾被杀的羔羊是配得权柄、丰富、智慧、能力、尊贵、荣耀、颂赞的。我又听见在天上、地上、地底下、沧海里和天地间一切所有被造之物都说，但愿颂赞、尊贵、荣耀、权势都归给坐宝座的和羔羊，直到永永远远。四活物就说阿们，众长老也服服敬拜。下面是诗歌敬拜时间。诗篇103篇19节，耶和华在天上立定宝座，他的权柄统管万有。诗篇72篇18节，独行其事的耶和华，以色列的神，是应当称颂的。诗篇108篇5节，神啊，愿你从高过于诸天，愿你的荣耀高过全地。耶和华我的神，我的王，我的心要依靠你，凡投靠你的必不惧怕，等候你的必不羞愧。我心要坚定，我口要歌颂耶和华神，你掌权。
我们称谢你，赞美你荣耀之名。在敬，在义，在用，在全能。
也感谢我们的主耶稣，派圣灵来到我们中间。这圣灵就是从那宝座流出的生命水的河，它医治我们，更新我们。Thank you.
到这个世界上，带到了每一个信靠他的人的心里，让我们心里不再黑暗，永远有光。天父，我们来到你的圣宝座面前，知道你是信实，你是公义，你是慈爱的神。今天我们奉耶稣基督的名来到阿爸父的面前来敬拜赞美。我们宣告今天是得救的日子，在今天的日子里面是主你的恩典，主你的慈爱，主你的信实，你要浇灌充满你的教会。我们今天也非常欢喜快乐，因为知道今天是教会的一个14年周庆的这个庆祝，我们也把荣耀归给天父。阿爸父，你是配的，你是配的一切的称颂、敬拜和赞美。我们来打开诗篇啊，诗篇144篇。打开诗篇144篇。应该是从第11节。从第12节开始，这里说，我们从这一节开始念吧。我们宣告耶和华神，你是那拯救君王的，你是那救仆人大卫脱离害命之刀的。求你救拔我，救我脱离外邦人的手，他们的口舌谎话，他们的右手起假誓。我们的儿子从幼年好像树栽植长大，我们的女儿如同垫脚石，是按建功的样式凿成的。我们的仓是盈满，能出各样的粮食。我们的羊在田间只身千万，我们的牛负着满腹，没有人闯进来抢夺，也没有人出去征战。我们的街市上也没有呼号的声音。遇见这光景的百姓便为有福，有耶和华为他们的神，这百姓便为有福。说我们宣告，我们是遇见这个光景的百姓，我们是有福的，有耶和华为我们的神，我们这个神的百姓是有福的。奉耶稣基督的名，阿门，阿门，哈利路亚。我们来为奉献来祝福祷告啊！我们打开圣经，我们看，创世纪第14章，创世纪第14章从第18节，创世纪第14章18节。说哈，我们准备奉献的时候，我们来敬拜赞美他。圣经说，又有撒冷王麦基洗德带着饼和酒出来迎接，他是至高神的祭司。他为亚伯兰祝福说：“愿天地的主，至高的神赐福于亚伯兰。至高的神把敌人交在你手里，是应当称颂的。”亚伯兰就把所得的拿出1/10来给麦基洗德。索多玛王对亚伯兰说：“你把人口给我，财物你自己拿去吧。”亚伯兰对索多玛王说：“我已经向天地的主至高的神耶和华起誓，凡是你的东西，就是一根线、一根鞋带，我都不拿，免得你说我使亚伯兰富足。”哈利路亚！我们来打开奉献的那一页，这里天父告诉我们说：“哈。”神的话哈，等一下哈，啊，先看看那个经文，啊，这里是说哈，我们是向神来奉献10%的人啊，我们是依靠耶和华神，他是我们的供应者，我们是他属灵国度里面的人，我们就不靠地面的任何的叫做索多玛王，就是世界的王来供应我们，我们宣告我们供应的源头是耶和华神。因为我们是属天国的子民，所以呢，像亚伯拉罕一样，我们都要拿出10%来给麦基洗德，就是主耶稣基督，也就是我们的大祭司，也是教会的元首，教会的头。阿们。我们来看啊，那奉献那一页哈，我们来宣告
天父的这个赐福。阿爸父，我宣告你的祝福临到每一个是十亿奉献者。主啊，你说你会打开天窗，紧扶下来，甚至我们是无处可容。而且主，你必撤着蝗虫。事实上，我们手所栽种的，我们的这些果汁，就是葡萄树的果汁，被手之先父耶稣基督的名不会掉落。而且我们的这个田地是被耶和华神所祝福，是称为神所赐福的田地，是耶和华所喜悦的。奉耶稣基督的名，把这个的祝福拆到给每一个十亿奉献者。我们现在也回到向天父来以自由意志来撒种的，撒种必有收割，而且是这个庄稼是30、60、100倍。奉主的名，你这个的种子撒出去给耶和华，必有庄稼回来给你，而且是30、60、100倍。奉主耶稣基督的名，人必倒在你的怀里，上尖下流，连摇带按的，而且按照你所量给神的这个种子，他必量回那个的庄稼给你。奉耶稣基督的名，一切的丰盛临到神的儿女们身上。天父，我们求你赐下一切的智慧，一切的属灵的分量，还有真知识，带领我们知道如何的来奉献，而且带出倍增。我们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阿们。我们现在下一个哈，哦对，有一样东西要提大家的，有人问哈，我们的这个有两方面哈，第一，在今天里面哈，今天里面，我们有堂庆的这个庆祝，凡是谁是愿是要奉献给我们的堂庆的，啊，请你标明哈，如果你是在网上 e-transfer 来奉献的，请你标明是第八，八就是什么堂庆，然后第二呢？凡是以这个电邮来奉献给教会的，抬头请写教会的这个邮箱地址，就是 favorinternationalchurch@gmail.com。那些是写支票给教会的，抬头请写 favor church 或者是 favor international， 然后挂号 church， 千万不要写中文名啊，是写教会的英文名，然后你可以寄给我们的信箱。已经撒种了的必有收割，因为神是信实，必看着他的话来成就。这个呢，你可以在我们的网上也看到那个奉献的步骤 favorinternational.ca。今天呢，非常感恩要和大家来分享的这个信息，是关乎全球的，普天下当要来听，当要来看，是主耶稣基督的这个的复活的这个印证，而且他是神所拆下来给我们的这个礼物。我们祷告阿爸天父，愿你今天的日子里面，现在就是得救的日子，愿你在今天的日子里面开我们属灵的眼睛，开我们属灵的耳朵，感动我们的心，使我们来我们的这个心窍可以打开来明白，真正知道主耶稣基督你的伟大。特别是在这一个圣诞节的这个季节当中，我们真的是求天父你的恩典临到，让你的子民不是去其他地方寻找温暖和平安，乃是在主耶稣基督神的家，也是在神的同在当中。我们感恩阿爸父，你说以马内利，是耶和华神与我们同在。我们知道这一个的代价是耶稣基督的宝血为我们流，为我们洗。天父，我们感恩赞美，愿你今天周聚你的儿女来到你的怀抱当中，是被主你洁净，也是被主你亲自的来祝福。愿每一个都脱离一切的疲累，脱离一切的疾病和患难，是回到天父的面前，得着一切的安息、安慰和保守。感谢阿爸父，你是公义、厚厚公义的神，也是保护我们每一个你的儿女。我们涂抹耶稣基督的宝血，在我们的门楣、门框，在个人和家庭当中，我们也赞同主的宝血为我们所说更美好的事成就在我们的其中。天父，我们把荣耀归给你，愿你恩膏孩子，把主你的信息传出来，愿你恩膏你的旨意，听见接受来承认主的真理，就进入一切的自由。感恩祷告，也知道有天使天君在围绕从第三重天拆下来到第一重天来帮助我们神的儿女，把荣耀归给天父，奉主的名，阿们。我们要看的是主
耶稣基督，他是神所预言出来的弥赛亚。我们知道弥迦书第五章第二节，就是主前七百年已经说明这一位的救世主，他是一位的掌权者，而且他会生于犹大城的伯利恒。伯利恒，以法他，你在犹大众城中为首，将来必有一位从你那里出来，在以色列中为我做掌权的，他的根源从恒古，从太初就有。他的根源从恒古，就是神永恒的国度里面出来的一位君王，在以色列神的选民当中要成为掌权者，而且呢，标明他出生的地方是在伯利恒。我们知道主耶稣基督啊，他这一位的救世主被差来的时候，有神的预言告诉我们，他是先被差到属神的子民当中，就是以色列人的当中，然后呢，这个福音要广传到外邦人的当中，所以是以色列人、外邦人、全球里面呢，就是什么，全世界的民主。耶稣基督是世界的光，他也是全世界的弥赛亚，救世主，犹太人的王。使徒行传第三章25-26有标明啊，这个福音在彼得的这个福音广传福音的时候，像一般的犹太人来说的时候，他说明福音是给先到犹太人，你们是先知的子孙，也承受神与你们祖宗所立的约，就是神与亚伯拉罕所立的约，也就是对亚伯拉罕说，地上万族都要因你的后裔得福，就是信心的儿女要成为世界的人的祝福。神既兴起他的仆人，就是他的儿子耶稣基督，来服侍神的救赎的这个旨意，甚至是于死，而且流血，要把我们洗干净，把我们挽回，救赎回来。这位他的仆人儿子呢，就是弥赛亚耶稣基督，犹太人的王，先是差到去你们这里来，然后赐福给你们，就是说差到以色列人当中先，叫你们个人是回转离开罪恶，所以救恩呢，是人当离开罪，归向神，就可以得救。然后以赛亚书第九章1-2节也说到，在外邦的地方啊，人是活在黑暗当中，是没有亮光，因为人人都犯了罪，亚当夏娃始祖犯罪堕落，所以生出来的亚当血统里面的人，人人都犯了罪。以赛亚书九章1-2节说，但那受过痛苦的必不再见幽暗，所以就是神有恩典赐下来给我们得救的这个的机会。从前神是西布伦地和拿弗他地被藐视，过后却是这沿海的路约旦河外邦人的加利利地得着荣耀，在黑暗中行走的百姓看见了大光，住在石英之地的人有光照耀他们。这里两方面比例，耶稣基督呢，他道成肉身，从神拆下来，神的话、神的意念、神本身所显的，是出来了叫耶稣基督啊。主耶稣基督就是神的道、神的话，拆出来呢是道成了肉身，是穿上身躯来到这个世界上，使到看见他的人、知道他的人可以得救。当时耶稣基督啊，是常常在加利利沿海地，很常在加百农的这个地方啊，从耶路撒冷要上到去加百农的这个地方，是彼得啊沿海这个沿岸啊，是沿湖啊打鱼的这些地方，那些的百姓看见了这个大光，主耶稣基督整个的生命就是世界的光，能够照亮人，不再用黑暗的知识看事情，乃是用真理的真光的知识来看，并且能够得生命，且得的更丰盛，可以有永生。所以救恩也临到了外邦人，不单只是犹太人，也临到了外邦人。诗篇第72篇10-11节有预言说哈，预言说是什么呢？他是那海岛的王，要进贡，欢呼这一位的救世主耶稣基督，王要向他来进贡，
所以他是诸王之王。十八和西八的王要献礼物，然后诸王都要跪拜他，要叩拜他，万国都要侍奉他。四方面，王要进贡，第一；第二，王要献礼物。那王来献礼物的时候是承认什么呢？他们是要承认一个位分，还有他的国政的治理比他更伟大的。而且他进贡的时候，献礼物的时候，要献这些的礼物是中共配合，能够宣扬这一位君王的伟大的那些礼物，才可以叫配得。然后第三方面是诸王，全部的叫做有王、有位、有权、有势的，都必须要来叩拜他。这个是已经宣布了，而且是万国，不单指一个国家，而且是众国万民当中，所以是全球、全世界。这四方面都告诉我们说，这一位的主耶稣基督，他的国政、他的君王的身份的这个尊荣，还有威严，要胜过地面一切所有的诸王，因为王要进贡献礼物，叩拜他，要来侍奉他，这是非常不得了的应许。那我们知道，在耶稣诞生的时候，有东方的这个博士，博士是什么呢？博士就是寻求真知识的人，学问广博的，是要找到真的这个知识的人。都是从东方来，要寻求，要来拜这一位的大君王，可见他的身份何等的伟大。然后呢，这个是以赛亚书60章26节，成群的骆驼、米甸和以法的毒蜂驼，必遮满你。十八的众人都必来到，要奉上黄金乳香，又要传说耶和华的赞美。这就预言了。预言了什么呢？预言了必终有博士，必终有这些地方的这种诸王，是要结队，要走在一起来寻找，要来拜这一位的新生王。这里说的这个骆驼和毒蜂驼，你会发现到，当那些的当那些叫博士来寻找主耶稣基督来拜他的时候，要知道这个不是简单的事情，他们要经过罗马帝国是有军队的这种的防守，他们要在路途当中是要受保护，因为他们要带的这种贡物啊，要献给这个胜过诸王之王这么尊贵的王，他们所带的礼物啊是非常的珍贵，而且不是一点点，乃是很多。所以我们要知道，耶稣基督哈，他诞生的时候他已经是百万富翁，这个是非常不得了的事情。因为诸王要向他进贡，而且奉上黄金，说明呢，黄金、乳香就是香料，非常就是昂贵的那种，而且又要传说耶和华的赞美，就是宣告什么？这一位的君王是从耶和华神，独一的真神而来。那我们知道，那三位博士呢？虽然是不止三位，只是说东方来的有三位呢，是找得到这一位的新生嘛。他们看见了那个星啊，因为他们是什么，就是研究这个星象啊，然后就发现呢有个很大的星出现。这一位的大星出现是表明什么呢？是表明这一个的王会在那一个的地方。他们就寻找，至少寻找了2年啊，然后才什么？找到原来大星就停在哪里呢？停在伯利恒的这个马槽上面啊！他们看见那个星，就大大的欢喜，然后就进了那个房子，然后看见小孩子和他的母亲玛利亚，就什么？就是俯拜那个的孩子，俯伏敬拜新生王耶稣基督啊！玛利亚的儿子，天使说你要称他的名为耶稣，对约瑟在梦里也是这么说，你要称这个孩子的名为耶稣，因为他的名翻译出来是他会拯救他的子民脱离罪。然后他们揭开他们的宝盒，拿出来的这三样东西大家要留意：黄金、乳香和没药，非常尊贵的东西。黄金是代表什么呢？信心。
我们要来到主的面前来敬拜他，必须要信，啊，然后信的是什么呢？啊，你要发现这个，你向这个比你位分大的君王来进贡的时候，你把你认为是最能够配合到他的荣耀的那些贡物献出来。这里有黄金，啊，是要炼净的，所以是什么叫干净的？是要一个纯正的这个信心来到他的面前。那你降服敬拜他的时候，你当怎么做呢？你降服敬拜，你是说我要来到你的国度的遮盖之下，我要受你国度的遮盖和保护，这个是以信心来进入，非常重要的一点。然后第二呢，叫乳香 frankincense， 叫乳香，是一种的叫来的，是从树那里出来的，是乳香树，它的树枝。这个特别好多的人用来是做香水，还有做那种香啊，来分来熏的那种香啊，点着那种一柱的那种香啊，很香的味道就会出来。做香水还有做香，希伯来文呢，它的意思叫它的这个原文的意思叫 Labona， 意思是白色的。白色的什么呢？是那个教的颜色是白色，算是表明一个清洁洗干净了的生命，而且是纯正的一个敬拜，以心灵和诚实真正的降服，没有瑕疵，没有诡诈，是心是完全降服于神，而且是表明与世界是隔离的。这一种的馨香的这个味要出到来到主耶稣这一位的君王的面前，意思是什么东西呢？原来这个洁白的这种生命的那一种醇香，我们看到在这个进入圣所和至圣所的时候，你就发现唯独是大祭司啊，大祭司耶稣基督，他在这个圣所的外面啊，是在外院那边有一个的这个铜祭坛，那里是烧祭物给神的啊。我们在那里要看到耶稣基督的十字架和主耶稣是愿意成为羔羊献祭啊，是来满足神的意。所以大祭司呢要在那里拿炭，然后呢要进到去这个圣所的这个祷告坛那里，把炭堆在那里，然后大祭司必须拿一把的这个香料，是五种的香料配合在一起，要加盐来调。这一个的分量是神所定的，神所定的这个分量的这一些的香料，把它搅拌成为细细的，然后他必须捉一把，然后就什么撒在他有一个的这个香炉哈，把那些炭从那个祷告的祭坛那里拿出来，就放在他的那个他的那个兜兜那里哈，然后什么，然后就撒那个的香料上去，这样你才可以进到有那个香味啊，有烟出现特香的味道哈。这一个的香味只能够是耶和华能够嗅，意思就是说你带着这一个的香气，你进到这个至圣所的时候，在这一个的在这个的月柜的这个前面站着施恩宝座，就在那里，两个天使他的翅膀相对的也是在那里，你要在那个至圣所的那个地方，在那一个的施恩宝座前面，你要进去的时候，哇，那个烟就进去了，神嗅到完全没有罪的和他的这一个吩咐还有他的这个分寸所搅拌的这一种香料，一撒在那个炭，一金火和试炼，发现到是他神儿子的味道，就是说没有罪的意思，没有罪的意思。所以这个是非常重要的一点，这一个的香气是代表儿子的香气。所以当你要来俯伏来敬拜这个新生王的时候，你是在说什么呢？我愿意放弃一切属罪的、属世的、属污秽的，我愿意来到降服，是要得着这一位的新生王他的生命在我的这里啊，是接受这个完全没有罪的耶稣基督的生命，然后呢
是主耶稣装载着我们成为大祭司，带着我们进到这一个的约柜面前，然后他的香气出现，耶和华神说，啊，这是我儿子的味道，是属于我的这一类是没有罪的。然后神阿巴父就说话，这个非常不得了啊！我们愿意来降服自己，接受他的这个生命进到我们的里面去。然后第三个呢，我们知道叫摩亚，摩亚，摩亚呢，它是叫做做这个膏油，在圣所里面用的膏油，做这个膏油的其中一个主要的成分。这个在出埃及记30章23节的。然后呢，你会知道博士呢，这一些叫做寻求主耶稣的，你愿意降服在他面前的人，有智慧来寻求他的，你是要来崇拜他的伟大。怎么样的伟大呢？原来莫药是用防腐，有个防腐的这个作用啊。我们看约翰福音第19章39节、啊、约翰福音第19章39节你就知道啊。然后呢，这个的莫药也可以用来做香水，我们知道以斯帖啊。我们先看这个约翰是9章39节，先看这个，然后看以斯帖2章12节。这里原来是什么呢？我们在新约的时候，尼哥底母是个犹太人，就是先前在夜间夜里去见耶稣的，他带着末药沉香，愿有100斤前来。为什么？他们要来包裹耶稣基督的尸体。原来这个是防腐，使到呢尸体就是没有了生命的这个尸体，它发出来的那个气味，原来这一个的末药和沉香可以把它的气味盖掉，这个是重要的一点。那我们看以斯帖书2章12节，所以你知道它这个末药其中一个用途啊，是拿来包裹尸体防腐，使到它不会发臭。另外以斯帖第十二节，原来这里说女士要被带进王宫去见王的前妻是应该怎么样呢？这里说众女子照先照律啊，先洁净身体12个月，6个月用抹药油啊，这是什么？莫药油的意思就是把你的身体里面发出来是不是好的气味，要把它什么除去。这个浸泡啊，前6个月的浸泡，要把这种叫腐烂的味道、臭的味道、不是好的味道，从那个身体要把它除去，以这个的莫药香来代替。然后呢，6个月用香料和洁身之物。满的日期才挨至进去见王的意思啊，所以你看到这两个的用途，我回到那个 PowerPoint， 这两个的用途让我们知道是什么呢？原来是主耶稣基督，他为我们愿意钉十字架，为我们死，因为他道成肉身来到这个世界上，对吧？是以人的身份来，所以是愿意以人的身份为我们。他所爱的子女来钉十字架啊，拿了我们一切的罪，也拿了我们一切的犯罪罪人的身份，然后钉死在十字架上啊。当耶稣一钉死在十字架上之后死了，他被拿下来埋葬了，然后圣经说第三天他从死里复活。所以我们要什么？你来到要朝见这个王的时候，朝见这个的新生王，你的意思是说什么呢？我愿意你除去在我这个整个人的取死的死亡，因为人人都犯了罪，罪的工价就是死，死后有审判。但是现在是什么呢？原来神的这个恩典临到，有耶稣基督代替我们死而复活，他要把他那一种是不死的生命，不能够朽坏的生命，我们等一下看诗篇第16篇从第7节，等一下你会发现呢，他这个不朽坏的生命，他一吃下给你，
哦，你要知道这种的敬拜，当你来降服在这一位君王的遮盖之下，你是告诉他说，我愿意接受你这个完全是胜过罪和腐烂的，完全是不朽坏的生命，我愿意放弃我这个是取死的生命，是什么？就我在基督里面是钉死在十字架上，一切就变成新，因为是接受了耶稣基督的生命进到我们的里面去，这个叫崇拜主耶稣。他们要来敬拜主耶稣，三样的东西向、这个君王来进贡，打开宝物，拿黄金，要以信心来到，你要拿乳香、是愿意活一个与世界隔离的生活、你愿意来到这个君王的遮盖之下，你愿意把你生命的这个腐烂的这个罪性的生命，你愿意接受他的那种胜过腐烂的生命回到你的身上，这叫敬拜。我们看诗篇第十六篇从第七节，这里圣经说，我必称颂那指教我的耶和华，我的心常在夜间也警戒我，我将耶和华常摆在我的面前，因他在我的右边，我便不知摇动，因此我的心欢喜，我的灵，我的灵是什么？我的荣耀啊！原来我们这整个人是荣耀，应该是光的亮的，我们的灵，我的灵原作荣耀快乐，因为是连接主耶稣基督，我的肉身也要安然居住。为什么？你接受了他那不朽坏的生命进到你的生命里面住，因为你并不将我的灵魂撇在阴间，也不叫你的圣者见朽坏。主耶稣基督是神的至圣的圣者，他是进到了阴间之后，神的圣灵将他从死里复活，他是我们的头，教会的元首，他从死里复活，我们是和他一起联合的人，也同样的，我们的灵魂并不撇在阴间，也并不见朽坏，乃是有永生。你必将生命的道路指示我，在你的面前有满足的喜乐，在你的右手中有永远的富乐。哈利路亚，感谢赞美主。回到那个 PowerPoint 上，下一个。那这里说是什么敬拜啊？敬拜呢？你要敬拜是王的这个尊贵，你要给到他的东西是值得他接受，值得他欣赏，是能够配得过他的那个尊荣啊！敬拜就是你全人来到，先把你一切最美的装带，包括是你的一切的皇冠，你要扔在他的脚下，表明他的尊贵比你一切认为最尊贵的东西是远超的，太尊贵了。然后呢，这里说啊，而且你要俯伏敬拜，以心灵和诚实是来敬拜赞美他。圣经告诉我们说，时间到了，如今就是真正敬拜父的要用心灵和诚实来敬拜他，因为父要这样的人来拜他，神是灵，所以拜他的必须用心灵和诚实拜他。还有呢，除了这一个叫除了这些博士之外啊，我们知道在伯利恒的这个野地啊，还有牧羊人。路加福音第二章八第十二节，有牧羊人是夜间按着这个更翅来看守羊群，有主的使者站在他们的旁边，主的荣光四面照耀着他们。这些牧人惧怕，但是天使对他们说，你不要惧怕，我报给你们大喜的信息是关乎万民，因为今天在大卫城里为你们生了救主，是主基督。你们要看见一个婴孩包着布窝在马槽里，这就是记号啊。除了这个叫博士是成为证人之外，我们会发现还有天使天君，天使天君来报大喜息。为什么是天使天君来报呢？因为他们的王是属于属灵的国度，所以主耶稣说，我的国度不属于这个世界，因为他的使者是天使，所以他的国度是属天的，他也是属天的君王。然后呢，第二你要发现什么是为记号，很重要的一个点啊，这个牧羊人他们怎么样知道那一位的婴孩就是
那一个呢？就是新生王呢。原来用不包着的意思，叫做 spalagano 啊。原因是什么呢？用一块很长的布把它包扎起来。然后呢，这个孩子是先是要用什么东西呢？要用盐水啊，用盐水把它洗干净，叫做不染的意思，不染任何的这种俗世的这种气氛和污秽。而且呢，包裹的时候，他的手和脚要包得直直的，整个人就是好像木乃伊一样包得直直的那样啊。意思是代表是真诚啊，是真挚诚实。父母愿意要抚养的孩子呢，成为真实、真诚的这个诚信的人。原来有历史的这个记录哈，只有富人有足够的钱的，才可以给他们的这个新生孩子买那样的衣服，要不然的话呢，不会用这种叫长条布来包。所以大家要看清楚这一个，原来以西结书第一章第四节有提示。耶和华的话又临到我说，就是临到那个先知说啊，是关乎那些什么呢？关乎那些是叫迦南人、摩亚莫利人，然后是害人的这些啊，这三种是表明是什么？完全和主隔绝的，不是属主的东西，不是属主的人类啊。这里说他们没有的是什么呢？在你出生的日子，没有为你断脐带。也没有用水洗你使你洁净，也没有用没有撒盐在你的身上，也没有用布裹你啊，这个很重要的一个特点。原来这个特点讲什么呢？这一些是外邦人，不属耶稣基督的人，不会得救的人，是没有这一些的啊。但是现在属耶稣基督，你就发现他出生的日子有为他剪脐带的，耶稣出生的日子有盐水为他洗，使他叫洁净不染的啊。然后呢，用布来包裹他啊。这里好重要的一点啊，原来用布包裹的是只能够是君王的儿子才可以用长条布来包。所以他的英文在这个路加福音第二章有提的英文啊，他说 ，You would see him wrapped in swaddling cloth。你会见到他是卧在马槽里，是被布包着，只有君王的儿子才能够被布包着。而且呢，他必须是先什么？必须是先洗干净啊，因为这里有说的哈啊，他必须是用盐洗干净，意思说和属世的完全隔绝，做个诚实人。在他的意念出现呢，是没有要得罪神的意念，没有罪性的意念，这种是应该君王有的那种属灵的本质。所以这个被包裹起来的这个耶稣哈，他是亚伯拉罕的后裔，大卫的子孙，然后耶稣基督的家谱里面哈，是从大卫直到基督呢，一共有十四代。而且这个约瑟他为什么会有这个叫长条的这个布呢？因为他是王主，王主的人才有这个的布。所以为什么叫这个叫牧羊人？你要去，你要认得出那个是新生王，你就是看到那块布，你就知道是新生王啊。这里神的祝福啊，是领导整个的祝福呢，就是从信心而来，亚伯拉罕而来，因信神的话，亚伯拉罕承受的祝福，要透过耶稣基督领导我们当中。这个祝福哈，论祝福，神说我必赐大福给你；论子孙，我必叫你的子孙多起来，如同天上的星、海边的沙。你的子孙必得着仇敌的城门，并且地上万国都必因你的后裔得福，因为你听从了我的话。啊，所以你要看这个，就是主耶稣基督哈，你怎么样认出他是王呢？那块布包起来的，包得直直的那块布，是王主里面做的而已。然后第二呢，他是从最微小的地方，住处也没有了，伯利恒城里面是全部的店都满了，所以只能够在马槽当中啊，是在最低微最低微的，而且是伯利恒城，是称为是犹大诸城当中是为最小，
但是圣经的预言说，从你当中会出一个君王、掌权者来做治理，牧养我的以色列人。啊，然后这个马槽，你要知道这个喂动物的这个食物的这个兜兜啊，你知道耶稣睡在什么地方吗？这一位的君王抱着布的放在哪里呢？原来他睡的那个地方是一个喂动物的那个无圆形的这个兜，要把里面的食物全部洗干净，把那些的禾草放在上面，然后把耶稣放在那里。神告诉我们什么一个的信息？他说，我要给你你生命的粮。主耶稣说，我是生命的粮，生命的粮食是以君王的身份来给你。所以这一个就等于什么呢？进入到圣所里面的这些的祭司，他们要吃在他们左边放的这个陈设饼的那个桌子，有香这个边的，香边代表是王冠，也就代表是什么？是王主。王主吃东西的这个台，释放了陈设饼，一边六个，一共十二个。然后呢，在上面倒的是什么 ？Frankincense。啊 ，Frankincense 是香料，哈，是倒这个末药的香料，啊，在那里。原来那个香啊，一出来，倒在那个饼上面的，然后那个饼的面是代表耶稣基督的面，没有罪的主耶稣基督，他的这个馨香啊充满出来，是无罪的。只有大祭司是能够拿那个饼来分给祭司们吃，这个就不得了的一回事。你要知道，耶稣给全球全世界，他自己整个的人成为食物，是我们的灵粮，而且是放在动物的这个兜兜上面。只有谁看得出，只有谁知道。玛利亚和约瑟是愿意信主和配合主的计划的人，甚至玛利亚说，这个不可能的事情在神凡事都能，愿你坐在我的身上，我是主的使命。这个约瑟他在怀疑到底这个玛利亚嘱咐当中的那个是谁的，但是在异梦里面神告诉他说，你不要惧怕，只管把玛利亚娶过来成为你的妻子，因为在他嘱咐里面的是一个圣婴，这个是圣灵的功夫坐在他的身上，你要称他的名为耶稣，翻译出来就是神救他的子民脱离罪，而且是称他为以马内利，神与我们同住。意思说，这位主耶稣基督，你吃了他之后，他会把你身上一切所有的腐烂的东西除去。那三个博士以信心来到，带经来到，以末药来到，啊，愿意有一个的完全洁净的生命，啊，还有这个乳香，啊，有乳香就是馨香的这个气，末药要把它的这个臭气除去，要接受耶稣基督那种的生命。你要知道，这个就是得救，你可以进入他，你可以吃喝耶稣基督的身体和血，你可以得救，你全人就必不需要再腐烂。哦，这个是不得了的事情。最后和大家提的是什么呢？啊，有这个特殊的记号哈，婴孩裹在王瑞王主的这个条幅里面，是给谁认出他呢？牧羊人，是愿意听见消息、信而去寻找的人，啊，也给这个什么？也给这个三个博士，愿意他们也可以听到。所以是玛利亚、约瑟三位的这个博士，还有一般的这个牧羊人，还有天使天君同证，这一位的新生王啊，是天使指定的这个救主，就是主基督，就是救世主。我们知道启示录第十九章十六节有说，这一位的救世主，他的名是什么呢？他的名叫万王之王，万主之主。所以他会来除去腐烂，除去罪的功效，除去堕落的功效，把他的永生带进来给我们，所以我们愿意降服来敬拜他的，就可以进入他的那一类的国度里面。哈利路亚！我们来祷告哈。阿爸天父，我们感恩赞美你，父啊，真的是非常不得了的主耶稣基督，居然是神你的话、你的意念、你的道，成了这个肉身来到这个世界上，就能够救我们脱离一切的罪孽过犯，脱离一切的堕落。阿爸父啊，我们真欢喜快乐敬拜赞美你。天父，
我们说，愿你打开我们属灵的眼睛，打开我们属灵的耳朵，感动我们的心，要知道这个的拯救是何等的伟大，是永恒的生命灵道浇灌充满我们，使一切的腐烂废除。哈利路亚。你说凡人若愿意是来承认接受耶稣基督你为他个人救主的，哦，是心中愿意承认天父将他从死里复活的，就必然能够得救。你说凡是愿意呼求你的名的人都必能够得救。今天我们祷告主，你的救赎的这个恩典，你救赎的恩膏要充满着整个的氛围，要充满我们周边里面的每一个的人还有家庭。求主你洁净圣灵，哦主啊，你的子民愿你打开我们属灵的眼睛，打开我们属灵的耳朵，让我们明白过来。圣灵啊，愿你恩膏我们明白过来。现在是那些还没有接受耶稣为你个人救主，你现在是愿意，但是你不知道怎么样的啊，你可以来做这一个的祷告。你说，亲爱的天父，我来到你施恩宝座面前，我承认天父是创造天地的主宰，感谢你如此的爱我，你差你的儿子耶稣基督来到这个世界上，为我的罪钉死在十字架。我现在愿意悔改离开罪，求天父赦免我一切的罪。我悔改，我转离开罪，我现在转向主耶稣，我接受耶稣基督在我的生命里面为我个人的救主。愿你亲自的来洁净我，充满我，我把我生命主权交出来给你，主耶稣，我愿意奉你的名废除一切之前所祭拜过的偶像，有任何的愿，有任何的仪式，有任何曾经祷告过，曾经向他们祭拜过的，我愿意现在奉耶稣的名把他们全部废除掉。我是单单是接受耶稣基督的宝血来遮盖洁净我，洗干净我的罪。我相信天父，你将耶稣把他从死里复活起来，你赐下给我这个的永生。我现在接受，现在就是神的儿女。求阿爸父，你也救我整个的家庭。哦，愿你的圣灵浇灌充满我，印记在我的身上，让我知道我是属神的儿女。我诚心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阿门。阿门。阿门。阿利亚，你现在是承认了耶稣为你个人救主。按照圣经约翰一书第十二章，神就是主耶稣就赐给你权柄，你是口里承认他，心中相信他的人，主必赐给你他的这个权柄，使你成为神的儿女。阿利路亚，我们把荣耀归给天父，我们一同来敬拜赞美。陪陪人
历代志下七章十四节，耶和华神说，
着肉身来到这世上，把我们从死亡的罪里面救赎出来。亲爱的主耶稣啊，感谢你，一切的荣耀都归给你。阿爸天父赐福给你，保护你，愿天父使他的脸光光照你，赐恩典给你，愿天父向你扬脸，赐你平安，奉耶稣基督的名，阿门。赞美我们的主。我们有一些的报告吧。第一个家事报告，第一个呢就是每星期四晚上几点钟，我们都有这个双语的通话和英文的，是叫医治释放的聚会，叫凯盛之事，欢迎大家进到耶稣已经成立了的这个事实。你将的医治，你将的释放，你将的神的祝福，神会带领你前面的命定。我们下一个就是本周启示亮光，凡是天父放在我的心中关乎将要发生的这个心情，他会先告诉我，然后我和大家来分享，我们一同来祷告，向神的道来排练，向神的心意来排练，就等到那一天。现在的这个哇，我们非常欢喜快乐啊，是今天哈，我们是11号，我们来庆祝教会的14年的这个周庆，所以在6点钟的时候我们会有这个的晚餐啊，还有一些弟兄姐妹会有唱歌啊，有舞蹈啊，有来敬拜赞美主啊，凡事有见证，你是知道哈，你在这些14年的恩典当中啊，神是恩待我们啊，你是愿意来向神来做见证的，请你来参加，也请你来一同来做见证。我们要把荣耀归给天父，所以说6点钟我们有这个聚餐啊。我们的受洗班呢，还有一次就是下个星期五，就是16号，这个6点钟到9点钟的这个时间，欢迎大家是已经信了主耶稣，你愿意以水礼来见证主的，欢迎你来参加。这个呢，这个英文的哈，英文的呢就是12月17号，就是星期六，我们会有庆祝光明节。光明节呢是8天的日子，是从这个的18号到26号。因为英文的这个聚会是在17号，所以我们现在17号来庆祝光明节。中文的呢就刚刚好在18号，就是星期天下午2点半，请大家来参加。一同来敬拜我们的这个大祭司耶稣基督，非常不得了。星期六就是12月24号，这个叫什么 Silent Night Holy Night 哈，我们就要有这个敬拜赞美，是个敬拜赞美。等一下，可不可以回到那个17号的那个 Hanukkah 的那个，再一个这个17号那一天光明节的那一天的那个庆祝，我们是 Worship Altar，我们是全部都是诗歌来敬拜赞美神，有中文英文的，你可以普通话希伯来文都行，什么文都行就是敬拜赞美这个星期六呢，我们现在还没定那个的地址，尽可能呢就是会在Reno Cathy 姊妹的那个教会那边有个净池，在那边受洗受浸，然后呢敬拜赞美，唱全部的 Caroling 的诗歌，感谢赞美主，看看神带领Miracle Service。然后呢，25号呢，就是真的是圣诞节了，所以就是欢庆圣诞，这个耶稣基督新生王。虽然耶稣不是12月15号生，但是这个是纪念耶稣基督，他是新生王哈，庆祝他的这个节庆。25号下午2点半，相信晚上我们应该也是会有聚餐，就这个到时和大家来报告。所以今天我们就到这里了，今天我们到这里，可以看看那个刚才的那一页，好过你这里空下来的吧。我们是祝福弟兄姊妹，你是千万千万的，在这个季节里面你要突破耶稣基督的宝血，在你的门楣里
你还要宣告神的话哈，就是诗篇91，要进到你的氛围当中，那你就不会病，也不会进到好多的这个困难当中。好，记得我们下次在今天之前哈，要做这个的事情。神祝福大家。